欢迎收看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不会写程式，也能自己做出一个网站？到了2026年，这件事真的成真了。你只要用讲的 AI 几分钟就帮你把网站盖起来。这几分钟，我们就用最实战的角度，带你走一遍，从一句想法到真的上线。这支影片有3条主线。第一，工具地图。市面上这么多 AI 建站工具，到底怎么分？哪个适合你？第二，也是最实用的 DIY 上手，从一句想法到真的上线，中间有哪几步？第三，最重要的提醒，资安和那些新手最常踩的陷阱。先看一个关键事实，现在用 AI 来写程式、建网站的人里面，大约有60%到63%。自认为根本不是工程师，也就是说，这波工具本来就是做给一般人用的。研究机构 Gartner 甚至预测，到2028年，这些非科班出身的公民开发者人数会以大约4:1，超过专业工程师。工具虽多，其实可以分成3条路线。第一条，设计优先，像 Framer 和 Webflow。适合想要漂亮行销站、作品集的人。第二条，全能商业建站，像 Wix、Hostinger、Durable、网域加主机一站搞定，适合开店、开公司官网。第三条，程式码优先，像 V0、Lovable、Bolt， 适合想做有登入、有资料库的应用程式。把主角们一句话认识一下。V0最会生漂亮的界面元件 ，Lovable 几小时就能做出一个有登入、有资料库的全端原型 ，Bolt 是浏览器里就能跑的全端沙盒，不用安装任何东西 ，Replit 是全能的线上编码环境，很适合边做边学 ，Framer 则是最会做设计的那一个。不过要提醒你，这个赛道正在快速洗牌。就在2026年6月。建站巨头 Wix 用大约8000万美元收购了程式码优先阵营的 Base44， 这也是我们这次查证里唯一硬事实等级的产业动态。它给你的启示是，你今天选的工具，明年可能就换了老板，所以别把身家绑死在任何一个平台上。当你打一句帮我做一个卖饼干、有购物车的网站 ，AI 在背后做了4件事。第一，把你这句白话变成一整包可以运作的程式码。第二，把界面长项生出来，版面、按钮、配色。第三，自动帮你接上后端和资料库，让登入、储存都能动。第四，连上线部署都能一键搞定，自动帮你侦测技术，不用你写任何设定档。好，最实用的部分来了。从想法到上线，大致6到7步。先用白话描述你要什么 ，AI 大概5到10分钟生出程式码，接着在自己电脑的浏览器预览成果，不满意就用白话一句一句改，像是按钮改绿色，手机版字放大，改好之后一键部署上线，最后把你自己的网域绑上去。这条路我们是查证过，真的走得通的。上线到底有多简单？举个最新的例子 ，Vercel 在2026年6月推出了一个叫 Vercel Drop 的功能，你只要把做好的档案直接拖进浏览器视窗，网站就上线了，不需要懂 Git， 也不需要打任何指令。这就是现在一般人也能部署的真实样貌。那要花多少钱？好消息是，门槛不高。主流工具的入门方案大多落在每月10到20美元之间。但这里有个陷阱一定要提醒你，你看到的每月多少钱，很多其实是年缴均摊出来的价格。真的按月付，通常会再贵上3到4成。所以，实际下单前，一定要去官方页面看清楚。接下来是整份报告证据最强，你最该认真看的部分。资安。多项研究发现 ，AI 生成的程式码里，大约有4成到6成含有资安漏洞，
而且方法越严谨的研究，测出来的数字越高。另一份 Veracode 的报告更指出，有 45% 的 AI 程式码通不过业界标准的 OWASP 安全基准。方便是有代价的。讲一个真实案例 ，AI 建站平台 Lovable 在2026年爆出一个权限漏洞，有心人可以越权存取别人的资料。问题是，这个漏洞被通报之后，对已经存在的专案竟然放着48天没修，只对新专案套用修补，连漏洞回报都被以重复为由关掉。这提醒我们，一件生成的方便背后，平台愿不愿意，来不来得及帮你补洞，是你看不到的风险。还有一个最容易被忽略的坑，叫做供应商锁定。选工具前，一定要先问一句，哪天我想搬家，带得走我的程式码吗？像 Webflow 付费方案可以汇出原始码， Lovable 可以同步到 GitHub， 但像 Framer 和 Squarespace 原生是不给你汇出的。一旦哪天想离开，可能就得整站重做。把新手最常踩的坑收成4句话。第一，别把身家绑死一个平台，先确认拿不拿得回原始码。第二，上线前先想资安，特别是资料库的权限有没有设好。第三，只要碰到收款和个人资料，就格外小心，别100%信任一键生成的结果。第四，记得 AI 建站还是有天花板，越复杂的网站维护、搜寻排名和企业级资安，还是它目前的弱项。收尾前也要诚实。有些流行的说法，我们特意去查，然后把它们拿掉了。像是前端工程师会在2028年前消失，这种极端预测，证据完全不支持，被打了0-3。还有各种互相矛盾的具体价目和夸大的外泄数字。另外要说明，原本想比较的美中台生态和中国工具，这轮能通过查证的可靠资料几乎是空白，所以我们选择不在证据不足的情况下硬比。总结一句话， AI 让做网站的门槛变得前所未有的低，但门槛低不代表责任变少。工具帮你把房子盖起来，可是这栋房子的地址、挂的名字都是你自己的。省下来的力气，记得花在安全，还有别把身家绑死一个平台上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